之报如影随形，欢迎您加入这个小时的重案组节目，我是杨如涵。节目一开始，我们带您关注到这一起当时轰动全国的重大刑案，就是在20多年前，当时正值选举期间，台北和高雄两个直辖市进行市长和市议员全面改选的选举，许多候选人呢是力拼连任，竞争非常的激烈。而就在这个要拼选战的时刻，其中一名台北市议员的候选人，他叫做陈进奇，他就来到北投地区这边的一个桃园餐厅，要来参加底下一个大庄角农会总干事女儿的喜宴，只是他才刚下车而已，现场马上就出现了一名枪手，直接朝他连开四枪。当时陈进奇他身中3枪，直接倒地，而其中一枪呢，直接贯穿了他的心脏。这名枪手身手也非常矫健，就直接跳上了接应的机车离开。而整件事情就发生在婚宴现场的外头，现场人简直吓傻了。而这个枪手呢，表现也非常的从容冷静，仿佛就像一名职业杀手一般。接着先跟着我们的镜头，回到2002年选举前夕的台北市北投区。2002年11月，直辖市和市议员选战如火如荼的在进行当中。当年更是中华民国台北和高雄两个直辖市市长和市议员进行全面改选的选举，而这也被视为是2004年总统大选的前哨战，因此候选人之间竞争非常激烈。阿吉啊，阿吉啊，阿吉啊！动算，动算，动算！马市长，动算！马市长，动算！当年的台北市长马英九带着台北市议会陈家班的大将，绰号阿奇的陈进奇，对着选民高声呼喊，力拼连任。我认为啊，是绑在一起的，生命、生命共同体啦，有对无？有。阿基一票，阿舅一票，台北市安啦，有对无？有。2002年10月7号就是选举之日，而就在这拜票期间，市议员候选人理所当然的行程满档，连任了2届的士林北投议员候选人阿奇，这一天他中午参加了一场农会总干事女儿的文定之喜，有上千人出席，在这么大的场合里面，当然是喜气洋洋了，对不对？场合里，谈笑声和音乐声把现场气氛炒得非常热闹，但突然间的一声巨响，情况开四枪，开四枪，很近的距离，他倒下去还要补他一枪。民众口中中枪的那个他，就是时任台北市议员陈进奇。开枪啊，才倒下就看，就看讲，啊是陈议员呐，安尼呐，啊我那规定中挂去，我才进去内面提。诶，围巾你看咧，诶，围巾真吉利诶，这阵点么肥到老太多啊？老个迄个顶下卡迄个肥拢会流落去啊！你个情况会流偌多？歹徒竟然无视于现场婚宴人数众多，明目张胆的就冲着陈进奇议员而来。餐厅很大嘛，前面有个平台嘛，就在平台前面嘛，就是走那就步行了几十公尺的时候被杀掉，而且这贴到身体只有半公尺。而且打了4-5枪，有一枪手贯穿嘛，然后手肘这边穿出来，然后他打了以后，可有一枪是直接贯穿心脏，致命的伤是心脏，左边的肺还有肝脏，心脏有2个这个破洞，有一个比较小，有一个是相当的大啊，所以1.09分送到急诊的时候呢，可以说已经没有生命的迹象了。陈进奇当场身中3枪，而当时的陈进奇还是连任了2届，一共8年的台北市议员。这样一个活跃在台北市的民意代表，竟然成为歹徒狙杀的目标。这消息一曝光，立刻轰动全国。当然了，因为杀议员呢是何等重大的事情，而且也是台湾治安史上首次的凶手呢敢在选举期间杀议员。那最主要也是台北市直辖市成立直辖市35年来第一次发生的时间地点是在光天化日之下，我感到非常的震怒，对于陈议员不幸往生会感到非常的痛心。
整起枪击案发生在中午12:50，没想到已经有两名歹徒埋伏在那儿，看到他下车，马上向前对他开了一枪，但没有打中，榴弹打到了陈静琪的一名女性友人，歹徒随后近距离再开两枪，陈静琪立即倒地，嫌犯没有因此停手，朝他再补一枪。这个杀手，他的手法一看就知道非常的熟练。他是一个专业的杀手的狙杀模式，从枪伤是看不出是多近啊，但是可以判断是非常近，可能大概1公尺左右的距离开了枪。戴着安全帽的歹徒就在众目睽睽之下开枪，他丝毫不在乎榴弹可能会波及无辜的民众。接着他神色从容的离去。当时在现场的还有法务部调查局的官员，他说根据离开现场的歹徒矫健的身手来看，这有黑道杀手的水准。而开完枪之后，他也不疾不徐，还眼观四周，发现到旁人想要阻止他逃离，立刻用枪示意他们不准动，接着跳上接应的摩托车离开。而安全帽透明罩里那恶狠狠的眼神也让现场民众难以忘怀。当时的婚宴呢也还正在进行，对不对？那个人，因为你不可能发生案子以后婚宴就终止了，把人赶回家，不可能吧？他去参加一个庄脚的婚礼，其实说句实在话，这是非常大的庄脚，那个已经是这个桌子都不够摆了。北投当地农会总干事可是陈静琪议员竞选连任一块非常重要的基石，所以这场婚宴陈静琪肯定是亲自出席致意。但明明是一桩喜事，却因为歹徒开枪行凶瞬间变了调，台北市议员选举公报上的9号也将永远空白。做人情厚啊，所以这一票一定不帮助白跑不掉。输那一天哦，我真的哭了一天一夜哦，没有办法。身为陈静琪的好朋友，今天发生这种噩耗，陈朝琴深感哀痛。那朝琴能够做了，现在也只能表达一种哀伤跟慰问的意思。当时选举战况激烈，站在镜头前受访的是2002年出来参选市议员的陈朝琴，他曾经是陈静琪议员的最大庄脚，连任了3届的北投区丰年里里长。特别的是，他和陈静琪两家更是30多年的世交，因此在他遇害之后，阿琴甚至披麻戴孝，跪在公园向选民致意，也让人看到了他和陈静琪宛如兄弟般的深厚交情。而为民喉舌的民意代表当众遭到狙杀，这一则重大新闻也占据了媒体好几天的版面。我从事警戒呢，第一次呢敢杀市议员，明代的这样的一个案子，所以当时包含侦查、监视，所有的这个警方呢都承受很大的压力。警方身背庞大的破案压力，大家都想知道这幕后究竟是谁干的。那当时呢，因为我们到达现场的时候，凶手已经逃逸了。不过后来我们有问了，凶手就是从桃园餐厅前面的福华路呢，然后呢很快速的有一个人呢骑摩托车，也是一样呢从那个芝山捷运站的人群里面呢突然就冲出来接应。枪手不只是一个人犯案，还有人接应他逃逸，而这代表背后或许还有更大的犯罪组织。而事发地点就在桃园餐厅，本身就人潮众多，而他还在人来人往的芝山捷运站旁边，凶手摆明已经知道这个举动肯定会造成恐慌，看起来他似乎是有备而来。而面对台北市升格直辖市35年以来第一次有议员在众目睽睽之下遭到枪击，凶手到底有什么目的？检警又该如何揪出这幕后藏镜人的身份呢？到底是谁杀了陈静琪？大家都在找答案，尤其是家属和支持者更想知道人到底是谁杀的。尤其当时候陈静琪遇害当年41岁，他已经当了8年的台北市士林北投区的议员，但却在力拼连任的时候惨遭毒手。其实我们也实际去问过他的朋友，还有共事过的同事，对他的印象呢都是为人海派又讲义气，而且他的个性呢就像是阿尼基一样。尤其
他敌我爱恨非常分明，在外结交朋友的作风也非常强悍，而且呢，他黑白两道都很熟，不止警界高层关系非常好，黑道朋友更是不少。尤其呢，他出生在建筑世家，时常需要处理土方的事宜，背后庞大利益呢，通常也和黑道的关系是非常的紧密。而会是这样子，才会和谁结下了深仇大恨吗？让对方非要在选前，在众目睽睽之下对陈静琪痛下毒手。直辖市台北市长和市议员选举进入了最关键的倒数20天，但却发生了震惊全国枪杀台北市议员的重大案件，选情肯定也受到了不少波及，而朝野各党更全把目标指向了治安败坏。政府，你不要再吐口水，你应该很用心的来保护人民。身为陈进奇好友，也是当时的立法委员穆敏珠召开记者会，声泪俱下为陈进奇叫屈，衣服都剪开，在检验那个伤口，整个的那个下巴，整个的眼睛都变形。不止来自明代监督的压力，全国人民也都在期待警方能够尽快抓到凶手。检警为此成立了116专案，要全力缉捕凶嫌。这个案件，我们悬赏新台币200万元，悬赏新台币200万元，希望民众提供跟本案有关的线索。一切。这个北投啊，医疗会清除这个红化炉啊，不能在北投设置，我们都反对。这是2001年陈进奇极力反对北投地区新建医疗废弃物焚化炉，在镜头前大声捍卫立场的画面。其实他本身就是一个大炮型的议员，他就是敢爱敢恨，大口喝酒，大碗吃肉的这样，我都叫他，我都把溢美之词，我叫他北投令狐冲啊。他个性我觉得很好相处了，很大拉拉，没有心眼，完全没有心眼。这个人陈进奇他个人的性格特质就是他一定要独霸一方，也就是说在他所这个主持的任何的会议或是场合里面，他是最大，他是老大，这是他的人格特性，很霸气，敌我爱恨非常分明的一个人。大家对陈进奇的印象都是为人豪爽又海派，讲义气，也让他在地方上的关系非常好，因此被国民党视为是出征士林北投的不二人选。大家对陈进奇的印象，他带着很浓的草根味，加上他阿尼基般的个性，更在酒桌上展露无遗。他喝酒大概可以喝2瓶威士忌，酒量非常好。然后我不大敢跟他吃饭，他叫我去我也去。第一个好朋友，第二个我这个人也随和，一去就先喝一个鸟嘴拱杯。陈进奇他就来了啊，他最喜欢结交媒体朋友嘛，对不对？那他们在介绍说，这位是干哥哈，这个也是算媒体的先进了。好，那一定要干杯。好，这样子干了，我告诉你，有4-5回以后，我真的受不了了，你知道？哦，拍谁？你多啊，易座，我要开车呢。他说，开什么车？我送你回去，不然我派人送你回去，对不对？干了，再干，干到第6杯的时候，我就拿了那个欧西莫利啊毛巾啊，拿起来捂在自己嘴巴上面，然后这样做事是擦嘴巴。你知道他已经喝多少了？他竟然可以看得出来说，你给他吐出来，那也塞兄弟，别再那走啊，顶来顶来顶来，搁多一杯。本来半杯可以解决的，现在又到了他快要满一杯，这杯一定要干掉，不然的话不给他面子。我说天哪，他在意识方面啊，或者在外面结交朋友的作风是非常强悍的，比较本土型，而且比较海派哈。那在社会上大家公认的就是他是出生于建筑业界，那在服务上他是比较走这种基层啊，那不是那种形象啊取胜的这样的一种典型。
陈进奇个性海派，可能跟他的家族背景有关。他出生建筑世家，父亲是士林北投区的大地主，房地产景气时家族事业所盖的房子更是遍及台北县市。而他的父亲更曾任北投警友会主任多年，政商黑白两道都有他自己的人脉。这个行业是比较错综复杂的，就是黑白两道的关系都必须要能够捏拿得很准，如果稍微处理得不好，其实都很容易有任何的事情发生。只是在房地产萧条时理财不善，加上家族事业没落，更欠下了超过5亿元的庞大债务。警方也要追查这有没有可能是这一次命案的导火线。但除此之外，陈进奇位在北投的这个服务处就曾经爆发枪击案件，发生的地点是在陈进奇议员的服务处，现场发生的时候陈议员不在现场。前一年的2001年5月，陈进奇的服务处曾经遭人开枪，原来是北投本土两大帮派兄弟因为开挖瓦斯管线和光纤缆线铺设，背后牵涉到数十亿的商机，引发帮派间战火，而双方乔氏的地点就正巧在陈进奇的服务处，两派人马都各有一人中弹，最后是由这个开枪小弟自行投案，这场风波才就此告一段落。而距离陈进奇命案1年半前的这起服务处枪击案，会是同一帮人又找上门了吗？枪击案现场所遗留的4个弹壳，有关它的相关的特征痕迹，我们比对的结果并不相同。但经过弹道比对，发现1年前的服务处枪击案和陈进奇命案相关联性不高，虽然不能完全排除，但就在这时候又有了新的线索，烧进了专案小组，而且消息来源还是北市警局里的高阶警官。发生前一个礼拜，他曾和陈进奇聚餐，当时陈进奇抱怨说北投区有一名市议员候选人和黄姓角头放话要对他不利，当时听得一头雾水，没有把这句话放在心上，没想到聚餐一个礼拜后，陈进奇在桃园餐厅被枪杀身亡。那天就他的司机开车哈，没有人想，没有人，风是江湖已经有风声要杀他了，他不相信。说江湖已经有风，有风声的。本来呢，陈进奇他有申请一个随护，随护呢就是那个刑警带着枪保护，结果那一天就很巧的，阿奇说啊，我去只是哦到一个婚宴的场所，你不用跟了，哦你休息一下不用跟，所以那一天随护这个刑警随护就没有跟他，他叫随护不用跟车了。你知道他就出门了，他那天去那个被杀的地点，如果随护去他就不会死了。枪手仿佛悄悄地掌握了陈进奇的所有行踪，甚至连随护没有在身旁也都摸得一清二楚，逮到了空档就对陈进奇痛下毒手。而这起枪击案的背后究竟牵扯了什么样的纠纷，亦或是挡人财路才惹祸上身，警方得一步一步找到通往真相的关键钥匙。就在一边清查陈进奇的背景的同时，台北市警方也在案发现场展开了地毯式的搜查，沿路调阅监视器，就发现了歹徒跳上机车之后，不小心把作案用的手套就遗落在了现场，而逐一比对之后，竟然有了惊人发现，里头留有的关键那一枚指纹也让警方比对出来了枪手的身份。这个枪手呢，他隶属于天道盟的太阳会，甚至他还曾经被送到柬埔寨在受训，当时是帮内刻意培育的虎牌杀手，所以呢，他们的行事作风非常的冷静，而且任务使命必达。警方经过了长期的布线，终于将这名枪手给逮捕。只是他供出了这幕后的藏镜人，让大众还有陈进奇的家人都跌破眼镜。那个后面一个见前面走过来了，行凶的歹徒有戴全副式的安全帽，黑色安全帽。穿黑色的风衣，所以对面貌可能看得比较不清楚。
持枪射杀陈静琪的歹徒身材瘦高，从举枪射击到不开枪的动作全程干净利落，而且从容不迫。但是专案小组追踪监视器发现，除了枪手之外还有人骑车接应，警方推测他们的逃逸路线都经过缜密计划。台北市议员陈静琪这个月16号被枪杀，警方从案发现场附近寻获到疑似歹徒作案用的安全帽和手套。后来呢，在摩托车停了以后呢，两个人走出去，可是后来两顶安全帽跟一个手套呢，就丢在那个，一个是丢在草丛，另外一个丢在停车场。但枪手的另外一个破绽是，他在跳上机车的那一刻，另一只手的皮棉双层手套也掉落在案发现场。另外有民众又报案了，他报案说呢，他有看到那个呢坐在后座的那个枪手，他在呢开完枪之后，怕有人要追，所以呢他又拿枪对着民众呢挥舞一下，然后呢又把枪收起来，但是呢在收的过程之中呢，他有一只手套掉在现场，后来这个手套就变成非常关键的证物。单靠这些还无法进一步掌握歹徒身份，警方沿着他们的逃逸路线大规模发动地毯式搜查，隔天凌晨就在台北市士林区的中义街找到了歹徒使用的失窃机车。就靠着这些机证送去化验之后，取得一枚指纹，最宝贵的单独的一枚指纹而已，建设中心也算是刚刚建立档案库而已，所以那是不眠不休的比对，才终于比对出，因为董志泰你当过兵，所以这颗指纹比对出来的就是董志泰所有。有了董志泰这个明确的对象之后，警方也发现他至少10次前往陈静琪的服务处或住家，也推测他的目的肯定是为了仔细观察陈静琪的作息。而董志泰也在现场留下了烟蒂以及槟榔渣，经过 DNA 比对确认与他相符，种种迹象显示他就是枪手。但是这个阿泰他到底是谁？因为呢，他是天道盟的太阳会，等于是突击队了，基本上也是算是杀手。可是董志泰绝对没有那么好抓，为什么？因为他已经是组长级的身份了，他是一个组长，在天道盟里面成为组长的话，手下是有小弟的。原来董志泰隶属天道盟，甚至是一代虎出身的专业杀手。他曾经赴柬埔寨受训，平时出入都有底下的年轻人开车保护。警方跟监长达半年，在他最卸下心防的时候，让他栽了。逃亡半年后，17号凌晨，他在新竹中华路一间酒店里饮酒作乐，当场遭到警方逮捕。这一次刑事局非常聪明，就派两个便衣警员，当然是全副武装，只是你看不出来而已。等他酩酊大醉出来，你知道那个已经瞪点瞪在那边已经多久了吗？至少5-6个钟头，人都快睡着了，人仰马翻，他终于出来了。两名警员一步上前，然后一个左手一个右手，就控制住他了，说：“董志泰，跟我们回去，有几个问题要问你。”他愣在那边，他想反抗，他没有办法再反抗，为什么？因为他连拔枪的机会都没有了。所以董志泰是在这么戏剧化的情况里面被警方给抓到的。逃亡这5个多月了，我对社会造成的不安及陈静琪家属那边感到很抱歉。这个是未来我心里承受了很大的压力，吃不好睡不好。但是谁指使你做的？董志泰加阮议员对吧？吼，阿无熟悉，阿无冤无仇，对吧？无冤无仇，无遐单纯啦，一定有幕后的人。无冤无仇却痛下杀手，真正背后的藏镜人呼之欲出。最后呢，他没有办法，只好供出来。他背后的指使者就是阿奇30几年来从小一直到大非常要好的朋友陈朝奇。陈静琪枪击案的主使者怎么会扯上一个和他是换铁兄弟的陈朝琴呢？不是我能够介意不介意的嘛？你要把我列入，我能怎么样呢？我能说我哎我不是吗？或者说嗨我怎么样吗？
你要讲嘴巴讲在人家身上，我能说什么？那陈朝琴呢，他是三届的这个里长，那当然陈进奇在选举的时候呢，陈朝琴呢是他的大庄脚，然后呢也帮助他很多等等。身为他的最大庄脚，还是陈进奇好朋友的陈朝琴，面对各方飞来所有大大小小的影射，他站在镜头前口口声声发誓，陈朝琴在这里发誓没有任何金主 Never。而他这一句曾经的发誓，如今更显得讽刺，因为检警深入一追，发现原来在案发前一周放出风声要杀陈进奇的就是陈朝琴，而董志泰也供出他就是幕后指使。至于支持的群众还是认为陈朝琴不可能涉案，由于双方在地方上都有相当的势力，因此案情的发展会不会引发两派势力的开火，警方正在进行监控。检调还没有抓人之前，地方都流传就是他买凶杀人嘛，陈朝琴。陈进奇的妈妈还不相信呢、啊，陈朝琴有点像陈进奇妈妈的干儿子那个概念嘛。他说你们不要乱讲，还替陈朝琴讲话，他怎么可能杀我们阿奇这样？全部还凶杀人，你有没有被冤枉？靠我们给力，所以本公司会议通过1600万环境影响评估，我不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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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预估一两年的时间通过两阶段的环境影响，这今天也是看大案的啊，讲话简单也是一看大案的。谣言传到了陈进奇妈妈的耳里，她第一个跳出来力挺陈朝琴，可见他们的好交情，但真相实在残酷。这个买凶杀人的计划，老实讲看起来好像很缜密，为什么呢？因为当陈进奇出兵那一天，陈朝琴还披麻戴孝趴在灵堂前痛哭失声，为什么大哥你这样子就走了？所以当时陈妈妈也就是陈进奇的母亲知道原来是自己的小老弟陈朝琴所干的教唆杀人的时候，他整个人是晕倒的，因为太不可思议，亲兄弟一样啊，太离谱了啦，我哥哥带他跟亲兄弟没什么两样，500万买凶嘛，对不对？满天道盟的，而且还问很多帮派，还比价钱，我觉得很糟糕，真的。对啊，但身为好兄弟兼最大庄脚，是什么原因得直接让陈进奇消失在这个世界上？北投这种地方本来就不是很大地方，那票源一定会重叠，那重叠的话就彼此之间大家都不想跟直接碰面了，那这种梁子就这样结下来了，那只是没有想说因为选举的恩怨会导致那么大的恩怨情仇，就这样杀死他而已。陈朝琴就是常年就是他的总干事，里长当他总干事，就他操盘手，简单讲了是庄脚，庄脚最大的庄脚，我这样讲，在他北投。然后这陈朝琴呢，一直当了第三届以后一直想选市议员，你知道，然后那他去选市议员，那陈进奇会落选呢，同一窝票，你知道吗？那陈朝琴选弄个3000-5000票，陈进奇一定落选。然后后来正式决裂了，那常常见面的时候就会笑他啊，你下面卡小了，帅下面乙完了，你说你六点赛，就大家都会讲这种话，就会奚落他，这个是造成他痛下杀机，我认为是非常重大的一个因素，而且都在公开场合无数次。原本是替陈进奇两肋插刀的左右手，最后却落得小弟也不如，甚至连当初两人台面下的口头保证也没实现，这口气让陈朝琴咽不下去。其实陈朝琴像鸭子一样在地方上士林北投这样一带他沉潜很久了，为什么？他当了丰年里的里长已经三届了，而且他跟陈进奇之间有一个私下的一个默契，就是说对你做两届啊，第三届要让我做哦。啊，陈进奇当时非常豪气的答应说，好，我做两届就好啊，我可能要选立委啊，哈啊，这届就赞助你算哦，一定让你屌，那是当年的一个保证。可是临到了要选第三届的时候，陈进奇的态度变成保守了。为什么呢？因为他还是要拼连任，而且他要拼连任，他必须要有庞大的资金、跟庄脚、跟地方的支持。因为那个时候，其实说句实在话，他选情不太稳。陈朝琴就觉得谢海就很悲愤嘛，然后就是第一个坚持我一定要选到底，第二个我认为是这个造成一半以上的原因是铸下杀机了。
其实除了选举竞争，还有背后攸关涉及到土方资源回收上百亿元的开发利益，也让这30多年的兄弟情走到尽头，彻底撕破了脸。立字头上的那一把刀成了命案关键的导火线，直陈朝琴就算动了杀人的念头，他如何付诸行动，甚至又是如何跟天道盟的杀手搭上线的呢？陈朝琴究竟为何要杀了陈静琪？尤其这两家人在北投地区可是30多年的世交，而两家人的父母呢也都非常的熟识，这也让陈静琪的母亲在听到竟然是陈朝琴唆使的时候，难过的说不出话来，根本是难以置信。因为他们呢从小就玩在一块，而且情如兄弟，甚至呢他们的办公室就设在面对面，原因呢就是因为有什么事情好可以互相照应。而原来自从这个陈朝琴他要宣布出来参选之后呢，和陈静琪就闹得非常不愉快，甚至最后兄弟俩是彻底撕破了脸。而甚至呢就连选前他们两个人跑摊在外碰头，两人甚至还互相对呛。而陈静琪的个性呢本身就比较冲，他就直接多次的羞辱了这个陈朝琴，也让这颗杀人种子在陈朝琴的心里彻底萌芽。我觉得开发案还其次，我觉得第一个是羞辱是最大原因的，第二个是他一生的梦想就当台北市议员，陈朝琴这一生的人生的志愿，所以这个他认为是我找人杀掉，然后有没有抓到我再说。因为陈静琪这个案子如果多顺利的话，都没有被抓到什么，那他是会当选的。或许是为了当上议员的梦想，又或许是为了开发案背后的庞大利益，让陈朝琴想要买凶杀人的种子在心里发了芽，最后甚至让他付诸行动，非让陈静琪从这世界上消失不可。最后，董志泰终于供出是经由陈世昌的引介，才会受陈朝琴委托枪杀陈静琪。经过检方一整天的抽丝剥茧，陈朝琴兄弟在最后生涯获准。当时呢，陈朝琴要找杀手来杀这个陈静琪的时候呢，陈朝琴的哥哥，叫陈世昌，陈世昌呢，等于是也在他的服务处呢来帮这个陈朝琴。那后来他们就筹议要找呢杀手。陈世昌当时找来了天道盟太阳会突击队的队长，绰号 Takila 的潘恒毅和枪手董志泰，四人多次开会，原先在商讨要如何赢得选战，但逐渐变了调。因此呢，他们在找这个杀手的时候，当然也要考量到杀手的一个就是事后会不会牵连到自己等等，所以呢，他们找了蛮久的，但最后呢，是因为陈世昌跟杀手阿泰是国小国中的同学，然后呢，后来透过关系呢，就找到天道盟太阳会这个阿泰。敢打敢杀的老太在帮内也是族长级的人物，他想着要如何帮陈朝琴出头，最后甚至借机大赚选举财。他也提议干脆到对手陈静琪的竞选总部开枪示威，借此树立对方的负面形象。而这项提议最后作罢。2002年10月，潘恒毅再度找上了陈朝琴，除了叙旧，当然想要开发一点赚钱商机。陈朝琴就告诉他，现在处理土方资源回收很有赚头。说社子岛这边有一笔高达500亿元的开发案，而陈静琪也已经申请了土方公司，快要获准了。其中光是土方就高达300亿利润，而1%也高达3亿，要是拿到手，三代都花不完。而潘恒也质疑，这么大的饼，陈静琪吞得下去吗？陈朝琴说，只要把它做掉，不但资源有了，自己还可以坐上议员的宝座。最终两人达成协议。当然他们地方人士都跟企图有一些往来啦，就至少自己就算没做的话，而且他开的也是建设公司，也需要别人来帮他们丢他们的土嘛。陈朝琴他们跟企图业者陈俊琴都很熟，所以陈静琪的跟陈朝琴在里长之间的争夺，因为陈朝琴也有资源，陈朝琴也是有钱人。从
小一起长大，又身为对方庄脚多年，陈朝琴太了解陈静琪了，也深知陈静琪的性格以及弱点。只是在实现梦想的路上，对方不断的打压，竟然让陈朝琴心里头的恨意飙高到极限。尤其在案发前某一次两人跑行程再度碰头，陈静琪当时恐怕已经听到风声，要对方不要乱来，双方开始互呛。陈静琪直接用手把陈朝琴用力拨开之后扬长而去，而此刻陈朝琴心中的这一把怒火早已一发不可收拾。他们有透过阿泰找境外的杀手，他认为境外杀手比较安全，你做完案以后就跑了，对不对？可是呢，后来阿泰是说没关系，这个案子呢就我自己来，因为阿泰那个时候也需要钱，500万买凶嘛，对不对？买天道盟的，而且还问很多帮派，还比价钱呢，我觉得很糟糕，真的。对啊，杀人代价是500万台币，付现金。在这种情况下，警方真的是非常惊愕。枪手董志泰基于自己先前对陈静琪也不满意，加上为了这500万元，他决定拿起枪管，扛下这杀人的重责大任。根据判决书上记载，当时陈朝琴吩咐董志泰赶快下手，但陈静琪在梅一滩的停留时间太短，人又多，实在很难不被发现。于是陈朝琴就吩咐弟弟，请他写上最近的行程。陈世昌在一张 A4 纸上写下了11月16号当天的婚宴行程，就交付给了董志泰，让他在当天伺机而动。他们也都呢戴安全帽着装好呢，混在人群里面，等到阿奇来的时候呢，阿泰就先冲出来。等到陈静琪议员到的时候，他还背对着杀手，可是他竟然怎么样，他竟然就朝他的背后直接就开枪了。你说在这种情况底下，他猝不及防。整起凶杀案曝光之后，陈朝琴等人全数遭逮，还被带回了当初密谋的现场进行模拟。拖着沉重的脚镣，涉及买凶杀人的陈世昌与共犯潘恒毅被带进北投焚化炉附近的废土场，这里就是当初共谋买凶杀害陈静琪的第一现场。头戴黑面罩的就是陈朝琴的弟弟陈世昌，而另一个身材高大的平头男子则是潘恒毅。两人当初密谋买凶的地点也首度曝光了，只是当时身为弟弟的陈世昌曾经多次劝阻哥哥别执意杀人，但陈朝琴早已失去理智，满脑子只希望对方从这世界上消失，于是叫他别管了。最终憾事发生。我们希望他一定要判处死刑啊，为了一个选举啊，这个是政治暴力，那如果这样谁敢出来选举？妈妈心情是还是没办法平复嘛，因为白白的一个儿子被杀掉，杀人的无期徒刑嘛，那个董姓杀手嘛，他本来一审二审都判死刑，后来竟然到更级的时候变成定验哈，变成15年，现在逍遥法外已经放出来了。所以那陈静琪死的是不是冤枉？这一次命案的凶手董志泰是陈朝琴从天道盟找来的专业杀手，他们呢可是一代虎的成员，而且是天道盟当时候帮内刻意培育的杀手，更是上头专门有挑选过，性格特质冷静冷血，而且忠心，确定没有染毒的兄弟。当时候呢就将他们送往柬埔寨进行受训，成员大多有10多个，有现在天道盟的盟主剃把曾银富，还有他的弟弟曾银静等人。而他们受训之后也养成了收了钱办事的习惯，尤其他们杀人不眨眼，而且使命必达。到底是谁杀了吴善九？手法凶残、受过专业训练的盗商分子成了警方锁定的目标。这些犯下社会重大案件的歹徒，相信大家并不陌生。他们全是天道盟太阳会精神领袖吴同坛训练出来的。90年，吴同坛逃亡柬埔寨，仍不忘扩张势力，因此训练出一批敢冲敢战的虎仔。这一次
次众目睽睽之下持枪射杀议员陈进奇的杀手董志泰，就是天道盟太阳会名声最响亮的虎牌杀手出身。吴桐潭他在逃亡，他因案逃亡到柬埔寨的时候，跟当地的政要的结交非常友好。然后他回来以后，他就认为说，我要训练决死部队，要能够服从命令，一定要一次干的干净利落的这样的人才。于是他在柬埔寨金边城郊附近成立了一代虎。什么叫一代虎呢？就是第一代的老虎，这些人都是虎分部队。董志泰是第一批被送去柬埔寨的一代虎，他回来以后直接升组长，他当组长底下就几十个兄弟了，他还负责训练二代虎以及后来还有三代虎。第一代虎成员最有名的就是天道盟最年轻的盟主剃把曾银富，还有他的弟弟身为第一代虎头敢打敢杀绰号太保的曾银进，以及小邓邓友然、飞龙陈长林，还有东港何木生。而这些出国受训的虎仔可都是经由吴桐潭亲自挑选，专挑帮内性格特质冷静冷血、心狠忠心，重点绝对不能染毒。每天早上6点起来要开始跑步，3000公尺跑步是基本训练。第二，野地生存。什么叫野地生存？你只能够带几天的口粮，然后在野地里面只有溪水可以喝，你要如何能够存活下去？可短则一个礼拜，长则10天。除了野地训练，到了柬埔寨特训时间2周起跳，除了打靶刀术，甚至还要杀狗练胆量。而恶名昭彰绰号恶龙的张习明，当初躲到柬埔寨就是跟一代虎的成员一块受训。一发贝瑞塔90手枪拿起来，你必须在1分钟之内把11发子弹打完。那一分钟，哎，很久嘛？不是，不要电影看太多哈，你看到很多杀手都是这样棒棒棒棒棒，一下就把11发都打完了，在打什么？如果不是近距离击发的话，那你必须这11发子弹都能够打中目标，打中要害。所以，这就是他们训练精准的地方。曾经的虎牌杀手组织内部对成员控制严厉，加上训练精实，回台后的任务就是负责狙杀或是讨债，而且得使命必达，加入之后更不能任意退出。因此这一支曾经隶属天道盟的杀人部队，曾是令全台检警最头痛的人物。而这一次没想到陈进奇也命丧在虎牌杀手的手里。董志泰他在陈进奇那个案子里面觉得开了3枪，只中2枪，这不保险，心脏一定要再补1枪。一般的杀手可能会恐惧、慌张、手滑，枪就掉了，或是逃了啊。但是虎牌杀手一定要能够完成命令、完成任务，不然你就不要回来了。在陈俊奇命案发生之后，也发生了许许多多难以用科学解释的现象。在案发当下，陈进奇议员被紧急送医，而当时候在医院帮他进行缝合手术的杨医师，竟然在针扎下去的当下突然间心脏剧痛倒地不起，这究竟怎么回事？陈议员遭到枪杀之后，现场曾经传出了一些难以用科学解释的现象，而甚至案发后的第一时间帮陈进奇进行心脏缝合手术的杨医师，也碰上了连自己都很难相信的事。在那下针的第一针的那一刹那，针接触到陈议员的心脏的那一刹那，除了自己，我自己也是同样在左胸的这部位开始很剧烈的疼痛。突然间的严重胸痛发作，原来以为是肌肉拉伤，他继续进行缝合手术，但杨医师就这么样的应声倒地，现场同事全吓坏了。各式各样的说法都有可能啊，那以科学的论点来说，也许就是说因为开刀的过程压力比较大。即使身为医师笃信科学，但对于完全没有心脏病史的杨医师，竟然恰巧的在这个时候心肌梗塞，突如其然的在鬼门关前捡回了一命。刚往生的时候，他的灵魂是很厉的，而且判断事情是很强势的，原因就是说因为你直接是要帮他治疗，
但是他这个尸体身上有怨恨，有怨气，因为突然间他灵魂跑了，身上还有灵，还有一部分的灵在身上，可能直接附上这个医生的身上，就是等于被煞到。那你被煞到的时候，这个医生当然一定会有身体会有某一些症结会呈现到一些状况啊，比如心肌啊或者心脏啊，他可能他原来本来就有一些小病，可能突然间可能被压开，可能被煞到的时候，他会感觉到说他很不舒服。当年命案发生之后，张旭初老师曾经到现场尝试跟陈静琪的灵魂进行沟通，直接灵通了。他当然他给我讲，他当然他一直问我为什么我现在变成这样，他问我为什么我现在变成这样，我是给他讲说你的尸体，你的房子已经破坏了，没有办法回去，所以你现在是鬼，你不是人，所以你一定要搞清楚这一套，一定要妥协，一定要跟黑白无常他们这些，土地公他们这些妥协，你要妥协，你现在已经不是所谓的官了，所以你如果太硬，你如果太强求太硬，对你的灵魂可能会永不超生，对你会不好。他后来有点头，对。安尼过了后，第二三天就有人梦到啊，梦讲伊即届吼是去用为了政治分数吼，才发生一件代志。枪杀他的人绝对，目前所抓到的这些人绝对不是全部，不是完全真正的幕后主使者。后面还有人。后面他告诉我，他给我们的感觉，他给我们动作，他告诉我，他后面还有主使者。当时案发之后，警方还在气胸阶段，传出陈静琪的家人一直很希望他能够托梦给一些线索，但却怎么样就是梦不到陈静琪。以我对他们的这个灵魂的感应，被暗杀的这些人，很多政治的人都被暗杀，他们都是突然间一刹那他们就会跑，突然间到另外一个空间，等于到另外一个世界，哎，怎么看到的这些人都跟以前的完全的不一样，他以为他还是官，所以他一直跟对方呛，跟对方斗，要跟对方打，他根本打不赢啊，因为黑白无常旁边有跟着千军万马，抓到的时候就一定会关在另外一个地方，让你们所有家的人，所有的亲朋好友都梦不到他。站在玄学角度来看，这种突如其来的枪杀案件或是意外，通常灵魂会因为破坏而魂飞魄散。一刹那被开枪，因为完全都没有准备，他突然就这样，他的房子就倒了，那灵魂他一定会灰掉，会散掉。当年法师也透过了招魂仪式，让遇害枉死的陈议员最后一程能够走得圆满。在今天一个小时节目当中，我们带您看到了台湾首起为了选举、为了利益枪杀议员候选人的案件。曾经的兄弟情反目，铸下杀机。想当议员，本该为民服务、为民喉舌，但买凶杀人，德不配位。曾经的选举梦，如今也再也不可能实现了。感谢您这个小时的收看，我是杨如涵，我们下周再会。